乾坤中静默的世界，明暗交叠的夜，我从混沌中来书写漫天风和雪，折落凡尘的轰烈，一剑划破日月，用血千万遍与我为己，生命所见。以血铸剑刺破黑夜，不负天命的书写，越过的热烈劈开日月，不畏风雪，复兴天下的真烈，为战胜不顾一切，这一场轮回下，让坚决一世化改变。既然大家都如此看重，我就不再推辞了。玄天门定会尽力护好混沌珠。恭贺盟主！既已选出新任盟主，那明日午时，请各派掌门携带谕令，前往朱塔。届时，雍雪城会将混沌珠移交玄天门保管。师父当盟主之愿落空，心中必定恼怒。我还是不要凑到他跟前去，等他消气了再回去吧。我误帮暗族的事，穆玄灵和谢雪晨都没说出去，哼，算他们有点义气。情路挫败，人前坚强，人后落泪。高修士真是太隐忍了。高修士，傅修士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啊，那个，我刚刚不小心被风沙吹着眼睛了，让你见笑了啊。哦，见风沙迷眼，藏伤心之事，他定是不想被人看清，我也不该戳穿他才是。没事，我帮你吹吹。啊！别动了，没事没事。这回算你聪明，知道我是什么意思。这法剑尊者虽然看着年轻，实则都500余岁了，年事已高。只有让他当盟主，那以后我们生儿继位才能更早点嘛。哎呀，这么简单的账目，自然不用你提醒啦。快快！哎呀，他们怎么搅和在一起去了？这才几日啊，圣儿这风流病又犯了。谁允许你是我儿子的？他爱撩拨谁就撩拨谁。行行行，可是夫人啊，家里头一堆莺莺燕燕，还嫌不够啊！再这样下去，我毕孝公怕是要改名叫花满楼啊！那也是我生儿有本事。好些了吗？好一些了，多谢傅修士。戏做的够真了吧？哦，对了，这眼妆。哦，梅花，还是很漂亮。昨日之事，高修士可有解决啊？哦，你说穆玄灵那件事啊，我送了他一件法器，按照道理应该翻篇了。一件法器，便能买断情爱，
世间果然没有什么永恒之爱。不，话说回来啊，这高秋明倒是真的很符合做少夫人的标准啊。可奈何人家名花有主了呀，现在不是谢城主的未婚妻吗？你说生儿你怎么在人家眼皮子底下撩拨人家的夫人？这要是被发现，毕萧公颜面何存呢？这孩子，那又如何？莫说他俩还未成亲，便是成亲了，也可以休夫，再会又如何？我说你怎么，哎，我怎么听着像是在点我呢？你是不是早就存了休夫的心思啊？以前确实没想到，倒是提醒我了。段小荣，你算你修为高，了不起死了。行，咱们就比谁活得命长。等你老了瘫在床上，我听了你的药。嘿嘿。哦，高修士不必难过。既然谢城主他对不起你，那就没必要守着那婚约，另寻良人便是。等一下，你说我跟谁有婚约？高修士不必掩饰了，我都懂。你与谢城主有婚约，他却恋上了穆姑娘，确实令人痛心。你停！你别乱说话！谁跟谢雪辰有婚约？我就说你这2日怎么奇奇怪怪的，一直找我说话。我告诉你啊，傅修士，我跟谢雪辰没有婚约，他爱喜欢谁喜欢谁去，跟我没有关系。你不要瞎猜啊！啊！还有，人家谢雪辰也不是一个放浪之人，你在背后说别人坏话不好哦。气死！天气真好，风和日丽的，挺好挺好。师弟的意思是，仙盟各派的掌门长老及心腹弟子都有心魔，根本无法判别何人被暗族附身，包括掌门、师傅，也包括谢城主你。对于这个结果，我也无法判断真假。从昨日到今日，师弟可有遇到什么异常？异常？有。是何异常？玄心不想妄下定论，还是要先去问清楚缘由。你觉得他问得出什么吗？问不出，不过也无妨。反正今日关心，本就是为了让暗处的人觉得我们已无计可施。我倒是有些好奇，我们谢城主是否真有心魔？你方才不在正气厅中，我也有些好奇，南庄主有没有心魔？明日就要移交混沌珠了，可准备好了？世上没有完全之策，无非尽力一搏。还是那句话，别死。师傅，你呀，从小就不在意外物，衣服破了，也不知道要补。唉，若师傅不在，看谁管你？怎么，有话要说？是，坐着说。
师父昨夜给我的法印，真的只是法印吗？你这小子，竟然怀疑到师父头上来了。心中有疑，便须问清楚，否则一念一起，纵使万里高低，也会溃于一息。这也是师父教我的。我可没教你怎么气我。唉，师父回答你，法印只是法印，未动任何手脚。若法印真的只是法印，那师父的执念又是什么呢？若论执念，便是想让掌门当上盟主吧。如今得偿所愿，便没有什么放不下的了。如此说，你可信？信。有时又觉得将你教得太纯粹了，你这样容易被骗。吃一堑，长一智便好。在所有的弟子当中，也就只有你，从未刻意去参悟，却已然做到了无执。无执则无心魔。玄心啊，你的道心已经超过师父了。新任盟主已定，明日便要移交混沌珠。虽然你们入门时间尚短，但无奈大敌当前，暗族入侵，需要加强守备之力。明日你们便一同随我前往珠塔，共担守备之责。是。好，其他人先散去吧。谢长老。穆玄灵，你看看你的样子，魂不守舍的，是不是半夜又去叨扰城主了？你让我怎么说你呢？你别以为他罩着你，我就不敢说你啊！现在是非常时期，危机四伏，城主要事忙，你就不知道收敛一下？况且自己本身就课业繁重，别整天想着那些有的没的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那你听得进去也得做得到啊！回去给我好好睡一觉，睡饱了才能有精神。身为我雍雪城弟子，哪能如此萎靡不振啊？哎，玄灵师妹，小师姐，玄灵师妹，方才苍长老在，我就没好意思打扰你们。有何事啊？明日不就要执行任务了吗？如今敌人在暗，也不知会发生什么。明日你就跟着我，若有什么事，我保护你。哦，对了，这是我攒的法器，能加强护盾的，记得带在身上啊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年纪比我小吧？但我入门比你早啊，你是小师妹。你为何会拜入雍雪城啊？唉，10几年前，万仙镇结界出了一次裂隙，暗族涌出，杀了我们全村的人。所以，修道是为了报仇吗？不，爹娘临死前说，不要带着恨火，恨也能滋生暗族的。唉，不说这些了，我要回去准备了，你也赶紧回去准备吧，明日还有大事呢。保重啊，走了。什么破法器，长得还挺可爱的。
原来高修是无意于谢城主，二人也无婚约。我还劝他呢，不要因为谢城主和穆姑娘之间的亲近而难过。想来在他心里，我怕不是个大傻子吧？你这么在意，难不成想和高修士做朋友？朋友嘛，越多越好。对每个女孩子都那么好，难怪副公主说你处处留情啊。他还说我呢，早年仗着自己容貌俊美，四处留情的人是他吧？倒是你，这么多年了，还在寻那梦中人。说不定已经寻到了呢。已经寻到了，哪家姑娘？也只是感觉而已，还没有最后确认。你确认好可要立刻告诉我。你怎么比我还急呀？我好奇嘛。哎，快，别让我等太久啊！我也不想等太久。今天的月亮又不圆，你出来看什么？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月亮升起来的时候。一直在这里？在想事情，但没有想明白。想什么呢？我今天下山去了趟城镇，在临街的茶铺坐了一下午。为什么？我想去看看你拼了命也要守护的人间。看得如何？看了一下午，看到32对夫妻走过，牵手的很少，吵架的却有5对。吃食摊上一共有123个顾客光顾，有9个孩子买了糖葫芦，10个老人进了药铺。旁边首饰铺的老板有点坏，同一款簪子，卖给前一个顾客60文，卖给后一个顾客却要90文。另一边还有一家赌坊，进进出出不少人，赢了出来的没几个，输光了被扔出来的却有3个。还有一个小贼，顺手摸走了别人的救命钱。街上路人来来往往，也没有见谁路见不平出手相助。谢雪晨，我觉得不只是你无聊，整个人间都很没意思。日复一日，为了几两碎银，忙忙碌碌，点头哈腰。所谓的海誓山盟，敌不过柴米油盐，多的是相看两厌。欲海无边，贪心难填，明知是坑，却还是要往里跳。好人不一定能寿终正寝，得享天伦；坏人也不一定会得到应有的报应。总之啊，世态炎凉，欺善怕恶，麻木的不敢清醒，清醒的未必会改过，改过的不一定会得到，得到的又忘了珍惜。这就是你半日得出的结论？人间无聊、冷漠，且平庸，且活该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南旭月在想什么，你们在明，
暗族和朽仙阁在暗，若不反客为主，只能永远处于被动。所以，你们想借移交混沌珠之时，将敌人引来明处，是不是？是。这次来的是赤影，是三影中最狠辣的一个，很难对付。很难对付也得对付。谢雪晨，明日之后，仙盟就会安定了吗？不会。那人间会变好吗？也不会。那你为什么还是要往上冲？就让他们自生自灭不好吗？在你看来，人间一团糟乱，是不是？那还用说？在这糟乱之中，你就没看到一点希望？就那么一丁点儿，算什么破希望？有那一丁点，便不到放弃之时。就像当日我带你回雍雪城一样。你不是说过，想要离开暗域，过普通人的生活吗？正是因为我相信，所以才带你来了雍雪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活，和他们一起修炼、玩乐，不用厮杀抢夺、毒花酿酒、枕刀而眠。相信，便有可能。穆玄灵，半日时光是看不懂人间的。以后若有机会，我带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10年前，10年后，你还真是一点儿都没变，一样傻到可以为了陌生人去死。谢雪晨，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你活得真的很理想？理想到让人想什么？谢雪晨，我想跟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可惜，误了你的人间，我便没有以后了。罢了，这该死的人间，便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，唯盼桃花千朵，陪你那一天。走啦，明天见啊！谢雪晨，你是怎么了？竟然……今天好像有些不对，罢了，明日之后再说吧。如果他愿意告诉我的话。人间，希望，
谢雪晨，你想守的东西，我便替你守上一回。桑琪不肯告诉我赤影和朽仙阁所在，一定是对我有所提防。那就只能看明日了。赤影一定会行动，一旦锁定，我便找机会将他拿下。继任大典开始。家父仙逝后，仙盟无首，苍生难安。经由5大门派一致决定，由玄天门法剑尊者出任盟主之位。法剑尊者，请。法剑与上任盟主谢道成乃故交，深知谢盟主心怀天下苍生，为维护仙盟稳固，殚精竭虑。此后，法剑定当尽心竭力，继续以天下苍生为重，维护仙盟之威望，稳固仙盟。晚辈代表永雪城，恭贺新任盟主。那就由晚辈为您开启朱塔封印，请随我来。盟主只需将玉令安放其中，便可开启此法器，届时便可取得混沌珠。原本以为这座塔只是用来容纳混沌珠的，没想到这座塔本身就是一座法器。是。家父知道有人一直在觊觎混沌珠，是要让天下大乱。他为保混沌珠的安全，用尽毕生所学，将整座塔都化为了法器。师妹，快看，这就是混沌珠啊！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好漂亮啊！真不愧是上古神物。
混沌柱已出朱塔，敌手在岸窥伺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我等这便护送混沌珠回玄天门，入万年石窟保管，定不会有失。盟主莫急。南虚月。 诸位莫要惊慌，此乃9天垂云阵，是南庄主专为今日研制的阵法。无论是暗族，还是仙盟内奸，都逃不出去。谢城主，这是何意？当日我入万仙阵修补结界，却遭遇暗族提前设伏，家父法相之境于雍雪城闭关，却无声无息被杀身亡。镇明仙盟法相境的高层之中，有与暗族勾结的叛徒。 现如今暗族入侵，却怎么也找不出其所在。必定是有人助其藏匿，对方要的是混沌珠。就算之前按兵不动，今日也必会在场。还请盟主和玄天门诸位念诵延咒，先助暗族。延咒？那我的魔气？不，谢雪晨是故意的。 又玩阳谋，引蛇出洞。若放在暗域，也是个姓臧的。谢城主言之有理，不过前几日玄天门弟子已用延咒大锁，并未找到那暗族。如今再试，恐怕结果还是一样。这就是我请诸位聚集于此的原因。这朱塔之中，有家父设下的对峙暗族之心旨。南庄主以朱塔为阵眼。 开启9天垂云阵，可以将延咒的力量增强数倍。还请盟主念诵延咒。好。师爷，是手。 木姑娘，我们几人之中，法剑尊者的道心最为稳固。 万万没想到，竟会遭到你这暗族入侵。道心稳固，仙盟修道，总以为修为高便道心稳，错了，都错了。法剑心中有除魔执念，可他年事已高，便更加担心死前难偿夙愿。他越急于求成，道心就越乱。他自己已经意识到了这一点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，他挡不住魔了。 你以为控制了法剑尊者，便可以夺取混沌珠？法剑可有500年的修为，在座的除了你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只可惜昔日的第一剑修，如今灵力不足40%。等我除掉你们这帮蠢货，再带走混沌珠不迟。谢晨，木姑娘。 木姑娘，木姑娘，木姑娘，他体内怎会突然魔气异动？一念，
你没事？谢城主，师兄入魔，我无力阻拦。几位掌门应该可以对付师兄。谢城主，你灵力尚未恢复，还是先在筑塔内躲一躲吧。今日生死难料，大混沌珠绝对不能落入暗族之手。我先带混沌珠回玄天门，玄天门的万年石窟能阻隔邪祟，定能护混沌珠周全。尊者是觉得此战仙盟必败，才会说出如此漏洞百出的话吗？谢城主，这是何意？当日是法剑尊者发现了暗族，让玄星率弟子以炎咒满城搜索，证明他那时并未入魔。以法剑尊者的修为，赤影想要成功附身，绝非一时半刻可以成功。那么，便只有一种可能：当日有修为高深之人，自愿让赤影藏身，且在之后协助赤影。如今看来，就只有依念尊者你了。谢城主灵力尚未恢复，被你猜到，倒也无妨。你早就怀疑我了。并非如此，是今日赤影的暴露，才让我联系剑后有所推断。你猜的不错。前夜我与师兄论道，他发现了我的异常，但我早有准备，以法阵束缚住了他，让赤影偷袭，一点点控制师兄的心魔，整整一夜方才成功附身。所以，当日也是你开启双向法阵，放赤影入雍血城的。是的，是你杀了我父亲。为何要杀他？你该知道，他即便是死，也不可能交出雍血城谕令的。但他死了，盟主之位才会空出来。盟主之位，仅仅是因为盟主是我想让师兄当盟主。法剑尊者不愿意当，你就让赤影附身于他，待他答应。师兄若清醒，他绝不会答应做这个盟主。我只有用这个办法。谢城主当是明白人，今日仙盟已败，混沌珠亦在我手，不如打开结界，还能换得一命。尊者是觉得我惧死？不惧死，又何必与我说这么多？自然是为了让你多说一些。今日我既设下此举，又岂会用真的混沌珠？方才取混沌珠时，我提前准备了一道奇果。你以强光作为掩护，偷天换日，以假乱真。尊者或许不知，运秀山庄有一种灵珠，叫阳生珠。你该不会让所有人听到了我们的对话？猜来猜去，叛徒竟是一念。被你们知道又何妨？谢雪晨现在灵力不足4成，就凭你们几个，休想拦得住我！不要再浪费时间了，速战速决吧！爹，娘，别过来！师父。山无障。这是法剑的绝学，山无障。山无障一出，无人能敌呀！
心有所念，痴情人